为了练就天下第一厚脸皮，他每天用粗盐搓脸，搓得满脸是血。为了心无牵挂，他亲手掐死了病重的妻子。他天生残疾，双腿一长一短，却练就了一身的绝世武艺。为了成为天下第一，他立志要挑战天下各路高手，但在他的眼中，功夫不是用来切磋的，而是用来杀人的。没过多久，就有命案发生，一代拳王惨死在公路上。据法医分析判断，他浑身筋骨尽断，而且是被徒手打死的。死者生前甚至打空了枪里的子弹，可行凶者明显毫发无损，现场还留有一个燕子飞镖，看起来是故意留之。与此同时，一个名叫夏侯武的高手正通过监狱里的电视看着这起命案新闻，他状态突然反常，显得异常激动。3年前，他和别人切磋时意外将对手打死，他来警局自首，获判5年监禁。本来他的表现良好，一度被评为模范囚犯，可在今天，他却徒手暴打17名狱友，只为见到案件负责人陆警官。他说他能帮忙找到凶手，但是得提前让他出狱，口说无凭。陆警官看他一介武夫，根本就不相信他。就在这时，夏侯武接连爆出7个名字，上次死的就是他们七个中的一个。另一边，号称北腿王的谭静瑶正面临挑战。后辈冯玉修特意来领教，既分高下，也决生死。说完，冯玉修即刻发起进攻。这腿王也并非浪得虚名，虽然隐退多年，但一身腿法早已刻进 DNA， 光脚可踏山河，刚猛无比。可冯玉修也不落下风，虽腿有残疾，可经过后天的不断苦练，双腿已被他练得无坚不摧。冯玉修一脚勾住对方右腿，然后用力一压，既分高下，也决生死，生的一方才算胜利。同样，现场留下了一只燕子飞镖，而谭静瑶正是夏侯武说的名单之一。陆警官不再迟疑，允许他协助调查，暂时出狱。至于能否提前释放，那还得看他表现。夏侯武念出一句口诀：先拳后腿刺擒拿，兵器内加五合一。他推测凶手必定是根据这个口诀来挑战各路第一高手，如此下一个死的极有可能是擒拿第一高手王哲。冯玉修极其自负，他又用对方擅长的路数将其打败。一代擒拿王被他用擒拿手分庭错骨，极其可怖。在他眼里，要分胜负就必须分出生死，同样留下了一枚燕子飞镖。面对好友的死亡，夏侯武悲痛不已。就在这时，他发现冯玉修就在对面，他飞身跃起追逐而去。等赶到时，对方已经不见踪影。突然，后方两部一阵骚动，冯玉修突然出手将他踢飞数米，夏侯武起身继续追逐，没想到冯玉修一蹬10几米，直接干到对面的楼顶，而夏侯武停下了脚步，只能看着对方逃走。警方还在后方疯狂追赶，两个人一个都没追到。夏侯武直接回到家乡去寻找阔别已久的小师妹，谁知这冯玉修其实早已来过，并且留下了一枚燕子飞镖。夏侯武带着飞镖找到一位武林前辈，从他口中得知，此镖名为谭前燕，是清朝时期争夺武状元失败的武力奖，其中含义就是无论你功夫再好，也不过是帝王家屋檐前的一只燕子。这时，一旁练过奇门遁甲的老头突然发话，他说曾有个跛脚男子来踢过他的武馆，当时他就留下了一枚谭前燕，外貌描述和冯玉修一模一样。他道出冯玉修的家庭住址，夏侯武立刻通知陆警官，他这次出逃，警方已把他列为逃犯。还好有了这条消息，可将功抵过。等他们赶到冯玉修家中时，这里已经空无一人。从这里的设备可以看出，这绝对是个武痴。房东老太更是说道，他每天都要用粗盐搓脸，直到满脸鲜血，这是一种很原始的练功方法，可以磨厚皮肤，变得更加耐揍。墙壁上还刻着他的豪言壮语，如今再无牵挂，虽错身无地，一人安然，与天下群雄争锋，这是想做天下第一啊！先拳后腿刺擒拿，兵器内加五合一。他的下一个目标必定是兵器之王陈伯光。可夏侯武入狱3年，根本不知道陈伯光2年前出过车祸，已无法练武。现在的兵器之王是他的关门大弟子帝王，他同时也是一位知名武打巨星，此刻正在拍戏。只见风雨修一剑刺穿一名群演，吓得他们溃散而逃。你一代兵器之王，谁会想到戏子的功夫不是演出来的？风雨修跑叫了。帝王见其来者不善，只能以武会之，没想到风雨修的兵器竟也同样出神入化。他见招拆招，看似不分伯仲，但高手过招，胜负仅在一招之间。风雨修一脚踩断力王的剑，接着又一剑刺入他的后背，力王一下子成溃败之势，但他反应够快，捡起一旁的钢管抽掉风雨修的剑，这才没有立刻落败。正所谓一寸长一寸强，但是在绝对的技巧面前，一切都是浮云。风雨修用身体制住钢管，迅速近身后快速挥舞手中的工具刀，小刀一刀一刀划破力王的皮肤，然后被一脚踢飞。等他起身的时候，已经被一刀封喉。
头，一代兵器丸就此殒命。可谁都没想到，风雨修居然提前把目标对准了夏侯武的小师妹，因为他觉得前几位的挑战一点意思都没。而夏侯武正是武林中五门合一的第一高手，也是风雨修的最终目标。为了激发出他的权力，风雨修将小师妹打成重伤，险些丧命。还好夏侯武及时赶到，这也确实激怒了他。于是，这最终的决斗提前到来。我是来打死你。好，几分高下，也决生死。没想到平时傻里傻气的王宝强竟也是一位武林高手，他的功夫底子一点都不差，就连甄子丹都对他刮目相看。双方此刻都将生死置之度外，对两边呼啸而过的汽车视若无睹，因为他们此刻只有一个信念，那就是打死对方。而这正是风雨修最期盼的一场决斗。郭云，他单手成鹰爪之势抓向夏侯武的脸庞，夏侯武则借势来了个过肩摔，但风雨修并未摔低。见状，夏侯武抬起右手，一拳重击轰在胸口，然后一把抓起，却没想到这风雨修下盘极其稳固，无论如何也无法将其摔低，他只能来一招凌空吸顶，紧接一脚将其踢飞。突然，一辆卡车迎面而来，夏侯武一把把他拉了回来，他想亲手打死风雨修，车上的竹竿纷纷掉落，双方各持一棍，拼起了棍法，连竹竿都敲断了。下一秒，他们来到马路上，你争我夺，双方互怼一拳。风雨修抓住机会，猛烈进攻，两旁疯狂行驶的汽车让人触目惊心。终于，夏侯武掌握主动权，肋骨可是武者要害之一，一旦没有护住，就会给对方可乘之机。一招输，步步输。夏侯武一击重拳后，彻底掌握主导，风雨修只能被动挨打。他知道自己完了，可下一秒，他突然起身跪地，双手抱拳，认输了。说好的分生死呢？夏侯武也懵了，他静静看着手腕上的手腕，想起曾经答应过师妹要约束自己的拳头。在他冷静下来的时候，风雨修一个闪身躲进飞驰的卡车底部，还把夏侯武也一并拖了进来。他已经吃疯了，为了所谓的天下第一，已经放弃了自己的尊严，不择手段。看着驶来的大卡车，夏侯武犹豫片刻，还是选择救下风雨修。虽然自己也躲过一劫，却没躲过下一劫。他被挂在卡车上拖行百米，后背血肉模糊。功夫是杀人技，你不打死我，我也会打死。朦胧中，他看到风雨修即将下死手，下一秒，陆警官及时出现。时代变了，任你武功再高，依旧得成为枪下亡魂。经此一事，曾同为武痴的夏侯武也醒悟过来，他壮大了自己的合一盟，珍惜眼前，过好生活，莫要过度追求那些不切实际、虚无缥缈的事物。